被反复对着，像一封没寄出的信。所有该出现的声音被留在喉咙里结冰，或被藏在雪里，没有人看见温度，只看见表面平静。就说一切安全。流言像冷雾，慢慢填满街道。它不需要证据，只需要足够多人。记忆被重新命名，痛被重新定义，原本的脉搏被标注为异常，心脏开始偏移，却还假装镇定，仿佛只要够安静就能被放过。沉默被解读成同意，停留被视为逃避，我站在原地不动，却被说成早已远离。我终于开始说话，不是为了毁灭，而是提醒世界，它一直都在。他们说别太用力，世界本来就这样，可为什么受伤的人永远被要求体谅？呼吸变得滚烫，血液加速撞墙，所有被否认的也同时晕爆。雪瞬间融化，真相露出灼痕，那些说风凉话的人开始后退，他们突然需要距离，害怕温度太真，却忘了最早是谁点燃这层冰。如果我当时熄火，是否就能幸存？如果我选择消失，会不会比较诚恳？如果燃烧是罪，那我选择笑到底，至少灰烬能证明我曾经站立。不是为了被